Hello， 今天来跟大家示范，当我们在户外银柱爆杆的时候，应该怎么处理呢？我们以 Sunrise Pro 的银柱为例，银柱带里面都有附赠一根这样小小的，叫做银柱的修补杆。如果你的银柱修补杆它遗失了，其实我们的官网上它也有贩售2根为一组这样子的一个修补包，大家可以参考看看。今天带出来的是第一环跟第3环它是一样的。那总共有11节，通常比较容易断裂的是在第4节。那银柱为什么会断裂呢？通常是因为我们在套接的时候，它并没有套接完全。那于是呢，我们就用撑这样的一个动作，把银柱在插销口这个地方就把它撑开了。撑开之后呢，我们就没有办法继续录影，银柱就没有办法再受力撑起来。于是这个时候修补杆呢就派上用场了。首先呢，我们先将银柱保持在完全结合的一个状况，把我们的银柱呢都套接完成之后呢，在断裂处这边呢，我们可以先用胶带把这个断裂处先做一个简单的缠起来。好，缠起来完之后呢，那一样我们移到这边，将修补杆从这边这一节套入，并移动到刚刚断裂处的这个部位，将修补杆呢维持在2个断柱的中间，这样子力气比较平均。接下来呢，我们就是用大力的胶带呢，将这个修补杆这个部位把它缠起来。那如果你怕强度不够的话，我们可以再多缠绕几圈。当我们把它粘上去之后呢，它的强度就变得比较高，于是呢，在撑杆的时候，它就不会有继续断裂或是撑不起来这样的一个问题。这边也要跟大家分享，在露营的时候呢，最好工具袋里面需要有所谓的大力胶带。大力胶带呢，它跟一般胶带的差别是在于，大力胶带它的韧性跟强度都比较高。当你用一般胶带来做修补的时候，其实强度可能会有不够的这样的疑虑。这为大家示范，当我们没有带到修补杆的时候，应该怎么样做一个紧急应变处理呢？首先把银柱保持在完全套接的一个情况下，接着呢，我们移到第1节跟第2节的中间这边，打开，把大部分的这个我们的弹性绳就是把它抽出来，抽多一点出来。那各位都知道弹性绳的弹力很强所以当你要固定的时候，我们可以善用我们的脚踩住这个弹性绳，让弹性绳呢不会回弹。接着呢，我们要做的就是把第1节弹性绳的固定扣将它取出。那通常如果它卡住，那我们就会用这个杆子那这个杆子呢，有助于我们将弹性绳里面的这个固定扣推出推出，像这样推出 OK。 那推出之后呢，我们要做的事情是把这个固定扣解开。固定扣非常的重要当你解开固定扣的时候，一定要妥善的把它保存好。接着我们将银柱呢一节一节把它拆开。那这一节呢，就是我们刚刚说爆杆的区域，我们需要将它先做一个修复。我们先将它裂开的区域呢做一个固定，把它缠起来。那因为原本它是在第4节，对不对？第4跟第5节的交界，我们今天呢要把这一节受损的银柱呢换到最边边，也就是第1节的地方。那为什么需要这样做？是因为第1节呢，它只需要跟插销做一个结合，所以它并不是受到整根需要撑的这样的力气。在你没有带修补杆的时候，这种方式呢是应急的一个策略来做一个使用。接下来呢，我们就将刚刚的拆卸下来的银柱呢，一节一节的套接回去。2边都是插销孔的呢，它会是在第2节的部分。好，接着呢，我们剩最后1节了，也就是我们刚刚修补过的这一节，把它放在这一根银柱的最边边这样子它只需要负担插销的力气而不需要再负担起支撑整根银柱。做一个打结。好，
接着呢，把它放回去，我们就完成修补了。